怪，爱尿会转来家呢，爱都想唔起来呢。徐贝贝，你这个退化的现象呢，它是不可能变好的哦。啊，我们只能用药物呢，拖延它退化的速度。啊，所以你记得回去的时候，药一定要准时吃。啊，我们可以减轻它的症状，然后拖延它恶化的速度。小叔，嗯，今本日老唔带个董主传，现在新大个萝卜板，一摆爱真满意。哦，今日没真满意哦。唔要喊满是，是你张讲啊。淑芳，嗯，你平常个体能面呢？伊总比个都变少。哦，好。你好，你好，那是先唔好管体。好诶。接侬。哦。阿姊，你吃一下哦。一摆嘅做法，老上摆完全冇相用。啊，做都安太困。冇啦。娘诶，好心诶。真伊冇相用。系冇。有叫妈妈做个秘书呢。哦。好，阿娇转来嘞。爸，阿勇叔，你是新大街老伯伯，天晴好哦，出看呐。哈哈，爸爸，是同事包的啦，拿来试看的啦啊。好，娘哎，好酸呢，当救，没事都按好酸个六百板的哦。
以后哈。有，嗯，好做好做，嗯，以后以后，嗯。文来，爸，我的是来东坡拜，我今半夜也真的无去娘啊，你吃苦呐。爸，没希望点到嘅生理变好，做么？挨咩老唔宽容啊？系讲人总得有一只新嘅招牌商品，另外算平台方咪做得本，含家多嘅人看到啊，唔吃亏呐。母猪送到土那脏去的呢，气飞哦，咖啡哦，饿了你两只哦，你就唔得去个遐慢人哦，清清菜菜就了退一间屋，也没清想啊，你就安尼骗伊，我做嘛该，去做嘛该，也没东西啊。都未用上啊！你对起人诶，对起个鬼婆家，哎，对一下开始哦，无一个打扮啦，无一个做本人一只不好之事。哎，就去做唔做鬼拜听听啊！咁有必要不按你讲去审伊啊？哎，我做我头年点天数，变生变死，重新做伴，就像弥补我做不出的事情呐、啊。做伢来的就一生你，就做不得做不出事情，系不？了一百钱，就会用一本空无，系不？哎哎哎，你干嘛去啊？嘿，拜托我来试嘞呢，我太常做嘛个，你自家想看看啦、啊，你做个东西哦，做得比人咪好嘛，查验嘞。你就会知道，爱我好就做嘞。哎，那、no, ，你自家爱来想哦。还无意见啊？爸，莫按样讲啦，你有咩真见按样想？好嘞，好嘞啦！个人家下去哦，嘛该事情就做唔好啦，大家还有当作事情恶无限呐。春雅，嗯，你伫广播的时间，系咪会做嘞啊？系唔你去载伊去，怎唔会慢到啊？阿家去，张阿姨啊！哎，哎，你是娘诶啊？
还是一口老配办听听，后事嘞，你安太上做嘛？给侬阿公，很想骂阿 Q 的呢，你做嘛该安呢？奶老多几位年龄爱几度枪空多爱给失败听听很甜哦真的很甜哦李奇刚才巴士顿做个班怎么想到的白个事情啊给予娘的表示你做个伴就头白给米西啊就说会按呢想起头白的事情是想我一个满街一百你今天又欠我四十几万我找很多朋友你不要倒走你看这个单是我们隔壁蔡大的呢我其实也有叫我们表妹用你来做会做现在大家都在找我我就要走投无路啊冰城一定十几万啦！啊，你看这张单，利息一届叫我买六顶，讲安尼哦，会当贴伊起来做红宝石的会员。啊，伊佫讲啥物利息安怎收都收袂完，我顶礼拜才去拿钱尔，这佫无算进前的单。我这边也有四张单，我是利息的下线，其他三个是我朋友，我现在都不知道怎么跟他们交代。啊，恁敢知影佫有偌侪钱还袂收啊？你们立奇这次真的玩太大了，就说你不能答应他不考大学，没有社会经验，真的是太嫩了。立奇安尼真正袂使啦。我哪会记哦？迄时阵哦，您讲啊，我儿子聪明绝顶，要跟他一起做投资，啊，你都忘了吗？老潘，我那时候是不是有阻止你？有没有？啊，就一时袂变，一时啦。哎、欸、呀，你是在讲啥？大家拢是市场在做小生意的呢。今仔日你若无把这个代志好好解决吼，以后大家不要怎见面啦，生意是不要怎做啊？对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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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家放心，钱我会还。给我一点时间，我会给大家一个交代。袂啦，差不多安尼，全无说啦。来，林玉比跳难啦，你唔错过啦，哈、哦，坐得了吗？啊？不是啊，来啦，然后啊，林也好心的啦，坐得来啦，啊，来，坐得。不是对他怎么好你听到我的记得我欠吗国家总去银行家去欠做得不已经无的我骗你妈妈那不会去家欠还没骗吧？没骗，给钱返来啊！万不太卡，
唔系骗，怎么讲？唔好硬讲。恁自己身体唔好，还本起老强阿女哦，你都好蛋啊！无骗，还真给无骗，下面唔知后天恁那个公司要咩办的？我迄真心想要找咱阿强啊，我赚钱啊！我个啊，千里万好赚哦，唔通恁家哩？你出来你也不行了。记得出来要转门爱骗你要做没杀的给养个你啊。还有个老潘啊。老潘还没他们挑战呢。不听蒙挑对人来讲尤其重要的。连起没骗还没骗，还真给母兄会骗你，俺们不给骗的，俺们顺势懂他啊！丑不你，丑不你，大家很丑，但看到口鼻，大家都无奈啊！结果，根本你讲那个公司放贷嘞，俺们不给好多哎，俺真给唔得做买卖啊！哈！你怎么改？也是跳男人，也应该跳半夜红衣了。你兄弟因为某一个时间做出来个跳男人，俺们投降了。哎，没同想就没挑事啊！你好啦好啦，没事情没事情的啦。妈，你讲没事啊？是你是，我同意妈妈从来没要求你，结果恁太后没依靠，没做安太胖。他们的后方向你就会安那样。一波也一笔一笔用他的超能啊。超。超。你就会一笔一笔买。你去按你一笔一笔卖，你当我爸爸做台事干？你是谁？弟弟，我莫穷用，虽然我也还是白，不过我听说会成功，给点钱。这个不想办法办，你听总会成功。张准来，过来讲空话。白色。李琦啊，李琦啊，我去哪了？李琦啊，我手离家出走了啊，开始摇摇曳曳讲你嘞。黑工的黑，怕咩没办法再去复卡嘞。我老我爸讲，七家一定会有一集太师孽结果。哎呀，哈行黑本本，一笔一笔买条呢。
他讲施工多钻，本院长上来摆个机会，唔敢危险，恐用个路来行。你要跟几恩邓玉英哥哥海公庙要路不领导来电话。为了让各位新住民的妈妈有更多练习中文以及认识交流的机会哈，你得出海得去扫动扫把录海的就每日，下个星期一到五每天的下午两点开始。喂。来呀，帮我打电话。姨婆。我们去发病费，在里面活动。东西啷个做好了？背的书法课。哎。上哦。不是，不是很抱怨算了，我去加过去再就好了。你们去就做得过去了。好、哦，姨婆，先问哦。你知道哈、哦，哎，我吃一百较慢个，我要调一下的嗓。好。嗯，好。好。喂呢？姨婆讲做农场做好嘞，真紧哦！真紧啊！今日迄条东西再送来。好啊好啊，啊，你帮我看嘞，我等下卡忙个老公康阿姨。不是，你好好去见就好嘞。哦。我先去乌托邦送去不卡食材。嗯。今日唔等下喊阿婆送到再弄。嗯，好，让你讲容易啊。哎，东西底下吼。好啦，好，拜拜，好，拜。哎，阿勇啊，老去公园那两群错了，唐爱练曲了啊。哎，无糖多啊，落去讲个尔。爱去你是敢去？嗯。哼，用个。哎，你欠嘛个啊？我就会欠你啊。你欠嘛个啊？又冇做嘛个事情啊？你真个唔对啊？该下你咪咪的。你是做诶六配班，米西同好，因为老爷讲法讲都暗好谈咯。佮个米西哦，唔会查啦，唔过咯，唔会清好咧。诶，佮六配班哦，函数一查米西啊，做乜个米西？好，你明明的。你为唔啷个讲咯？佮又冇问来啊！哎呀，俺太衰死咧，你为俺硬哄咯？哎呦，俺即个原则咩？嘛个原则啦？硬哄，幼稚啦！老人讲话唔会同啦。哎，你们可以，我去讲嘢。冇心情去嘞啦！哎，你又唔好个搞起喏，几个伢来人呢？哇，不好意思哦，哎，对呀。
thời tiết nói là chị sang chuyển số thứ bảy chủ nhật tuần này là hai ngày nắng cuối cùng cho khoảng thời gian tới.这周末啊是近期最后的两个好天气了，因为下一个礼拜开始啊就会一连六天都会下雨，我也要爱慕慕会门会干枯。喂，请问是徐立奇先生的家属吗？哎，对对对对对，哎，这里是徐立奇的家。徐先生，我要通知你来到新楼医院一趟。徐立奇先生稍早发生车祸，现在仍在急诊室，请你们家属尽快来医院。啊？哦？哦哦？家医院呐，哥哥，哎，哥哥，哎，哥，打电话问一下。哎呦，社会好，大林啊，大林辛苦你哦。哎，社会好，烧饼外带哦。哎呀，烧饼油条嘿。还要什么？哦，哎，亲什么亲啊？来来，大林辛苦你。哦哦哦，哎呀，来烧饼油条外带一份哦。烧饼油条哈，来来来来来，烧饼油条哈，来来，再来再来再来。你拢无困哦？哎呦，这几块大林阿哥萝卜板。谢谢。啊，老婆酱还要再一下哎！啊，蛮厚呢，还没好呢。天气冷哦，那个豆浆配刚出炉烧饼油条，好不好？好不好？等候了，我加呢。小便来。喝吧，我的不会倒恁家烧饼油条。哎，好好好好好。还有什么？我被蛋萝卜板。啊，小蛋糕。太厉害了！哇，真功夫呢！哎呀，我们头家就讲，豆奶爱烧烧啊，恁电话嘛爱是烧的。对啦，对对对对。到豆奶啊，就是无同款，够香的，多谢多谢多谢。哎呦，这样你也有够多嘴啦！哎呦，啊是查某呀，查某呀，我儿子啦。好好好。贤妈妈吼，有够水，谢谢。啊，鼻子没有像我。哦，有啦有啦。有啦，谢谢啦哦。听你。啊好，来来。啊，萝卜棒好嘞！萝卜棒好哎哦，哎，声音啊，声音啊！哎，小便哈！大伯，我喜欢。啊，来来来，哎呦妈呦！来来来，来来来。哎呦，没事没事，哦，好吧，好吧，抱抱抱。哦，安关哥。哎呦，哎呦，哎呦，假公主耶！哎呀，俺这阿姨叫什么名啊？他叫徐立奇啦，我是想说那个修身齐家治国平天下啦，踏踏实实做人。哎呦，这个名好料够好。哦，好，谢谢啦。我醉了。快点洗把豆芽，我也看了。没想到是罗佩班黑魔。啊，罗佩班呢？罗佩班呢？哎呦喂，我监台，监台帮我看一下。有有有有有，哎，亮公公啊，修蛋的哦，一个大追捕啊。哦，谢谢。齐立奇，进来。齐立奇叫什么名字？齐立奇，齐立奇。徐立奇，徐立奇。我们接到电话说徐立奇出车祸冲到这里来。好，请跟我来。我在这边等家属，好像到了。徐立奇的家属，徐立奇在哪里？在里面吗？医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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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老公呢？病患你送到医院以前，已经失去呼吸心跳。我们来了，我们来了。
查，你爷爷，我是空虚来呀，你爷爷，你是空虚来呀，为什么他不走了？他哥哥还好好的，他哥哥还跟我回头。空气来呀，继续，我永远都是继续。我有了，我有了。你怎么会把我再杀一个人呢？你不爱游了，不爱游了。我力气好好的走了，好不好？喂，怎样嘞？李行，你去出茶火做得嘞？我老阿嫂的遗言，对哪件遗言？新留遗言，爸呢？有地不卡吗？等好，等好。爸，爸，爸，我的监督。等好，我爱看到几个，我老几个吗？好，今日天天老几个，看几爱看我戏演吗？爸，爸，你去睡了哈，看看，要不老潘送来个条啊，品质挺好的，莫把个洗条了，我唔看哦，一只条会几咸。冇乜嘅强用喎，前几年啊，你啲私床看到成个婴儿床，吓大诶，做得同理你同理起，强下啲地位噶。系想讲哦，买一只转来，好、哦、啊，还有哦，给三轮车来哦，你做的何行路用？你去做的沙丁用？唔讲，系你好冇？阿志哥，请，你去做茶夫咧？阿弟，阿弟。你看不得，眼不得嘞。不过，自从老眼睛做妈妈嘞，也摆只跳的哦，真紧做唔得嘞。会不会爱吃老潘嘞？老潘嘅蛮硬啊，你他妈老条噶，哥哥，你哥生几眼眼嘞？爱吃款嘞，肯做得老爷很想哦。阿成哥，哎，快些，
我豆浆卖完了，我在挑豆子了。哎，田公你哈走了，哈、哦，哈哈，快走啊！黑矮，那是阿勇。阿江，我识唔知阿勇会了解公你次嘅事情啊？行喺行喺登记之家，天天好，好冇？好。我想去食去医院。哦，咦？哎，唔过有咩消息？你啷个讲啊？我知道落去做饭。过来吃鸭本兔啊，干锅啊，过来，大白鱼，阿你做位啊，阿咩东西来？唔会食哦，唔爱，吃过来，来，你拿起来，哎，食什么？那是温得会水，哎，留得会做好嘞，温买，哎，臭味唔爱，哦，哎。走、哦，哎，他下回得位啦，讲嘛该喏，你用的嘛？树木都烧脱嘞，树木得几多钱啊？来，再吃一点。你做嘛去啊？阿成哥，阿勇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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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是出车祸了，你是出车祸，阿来，快去，阿来，快去，阿成哥，你坐一下，你坐一下，你去走嘞，好，你坐一下，你坐一下，你去走嘞，阿来。你去走嘞！你出去好了，你看人清得嘞！你去走嘞！你去走嘞！你莫去走嘞！阿成哥，你去走嘞！老师，放床的嘛，某某辅导哦。然后嘞，我出门嘞。今天个，
啊，去做店啊，韩国董事给翻包，也不用你做风，我记得拿。吼、哦，啊，暗处俺们喊书房拿去补习版本，我暂时间说没有模式带转来，对冇？嗯，要得。哎、嗯欸，你真给我坐巴士去好搞哦，还喊俺视察还载你去。嗯，是啦，泰国。我头摆有上身要买坐公车，我当官嘞，唔装希望喊就好。哦，好啦。嗯。咩？咁你行嘅？你讲哪样讲？人你讲哪样？哎，好。拜拜。好，拜。好啦，你要搞，肯定不看，你试试啊。就送来呢，你们要打扮吗？儿子，压力是轻松做的事情，我爱他一个半生。向量的题目所述三角形 ABC 内一点 P 使得二 PA 向量加 PB 向量加 PC 向量会是零向量。哎，老徐，今天比较早来市场哦。哎，老徐啊，哦，我今日这波行情吼，足甜足好食呢。你等下来我遐，我切一点互你食哈。老徐。你精神看到阁袂歹哦，啊，恁囝的代志拢处理好啊无？嘿啊，啊，即摆出来安怎？好势好势无？事情要怎么做，就怎么做啦。这个日子哦，就会过去了啊。谢谢啦，谢谢。是啦是啦，哦、好啦，等你过来啦哈。啊好老徐，哎，今天也来一碗一样的吗？啊，今天我在家里吃饱了，哎，下礼拜啊再来了啊、哦，谢谢了，好好好谢谢。好，我等你来。啊好。听说没好好吃东西吼，哇，超冻到呢！啊，俺亚油饼诶，来来来，
应去请阿佛是阿斌。阿斌啊，对哈，还有事情啊，哦。啊，莫是阿斌哦，俺亚斌的当英雄呢。哎呀，还真给莫时间呐，我请人是阿斌哦，去请阿勇的，哦。哦，佮唔会特出杂嘿。就是一笔咖啡听听咩？好啦，哎，以前阿勇是咖啡，我记得吃饭哦。哦，阿亚边的哦，阿边的带电视。谢谢啦。嘎哈亚条狗哎，是金曲奖得主黄子轩在竹东市场录制的。嘿唔嘿，董浩堂咧，清明。他甲天丝团闹捏大擂台的录影马上就要到了，这次呢要直接到台北的摄影棚录影哦，请入选的选手要加紧练习。以上是我们今天的节目，祝所有的听众有个美好的一天。我是今天的代班主持人徐立新，起立行，什么台嘎，谢谢大家。好，做得做得。险险无办法跳戏咧。又无人讲，总唔得跳戏。挨要紧张啊！台办三十个还要紧张。嗯。挨迟到啦，讲到东好啦。嗯，总唔得啦，还去阿叔较强，其实去做广播的送啊。阿个阿春姨有较好无？放心，无事情啦。哇，无事情就好，无事情就好。嗯，挨先转去咯。哦哦，我是咖啡嘛。嗯，是不是？拜拜。哦哦，俺叔叔在做嘞，拜。嗯，顺行哦。哎。来，老你唱的。啊，姐姐。哎。来，坐地啊。嗯，坐地。哎，好啊。啊，老爷。老爷。嗯，买马街。嗯，买了青菜。哦。还有啊，一条架，双鞋嘅。唔跳啦，跳关你懂好咧？哎，当然咯，哎，平常哦，对机场哦，懂好咧。你大伯去私闯哦，就会变二十年啊。有哦。嗯。无啦。有，这个唔得听听。先菜啦，先菜啦。爸。嗯哼。阿姊讲，田公你就爱重新开店嘞。嗯。你还做得冇？啊，开店就开店啊，哪有嘛个做得做唔得嘞？好啦，冇事情就好。嗯？会有嘛个事情啊？你讲的话还谈唔死呢 ？OK， 冇事情，冇事情。嗯，你跟老蒋，阿用手。哥诶，练功用诶。哎，俺叫没练了。哦，你就要喊出来练呐、啊！我去天师台溜样呢。用一点都不耐煮。
所以个天哪，所以叫夹夹啦。哦。菜。哦。哎呀。来来来。哦。哎，哪样？姨呀，你错不跟讲好诶嘿，等一久诶哈。哇，这菜哟。哎呀。哦，行行行。哎。哎，今日转来诶，听诉求。啊，看水鱼有嘛给我听书诶，老去听书一下。嗯，哎，还有事情要干呢。嗯，没办法 ，sorry 哦。放一些时间我死哟，吃死。看起来又比上一次来的时候又退步了一些。上次我爸之前有来看诊过。嗯，有啊。徐贝贝啊，你回去没有跟你女儿说？徐贝贝上一次来的时候就检查出有点退化的迹象，我有开药给她吃了，这个药可以帮助她退化的速度变慢一点。那不知道回去的时候有没有准时吃药呢？你有准时什么？不好意思啊，我之前没有注意，之后我一定会盯着他，按时吃药。有家人一起帮忙注意，这的确会比较好啊。医生，我爸他吃药要吃多久才会好啊？失智症这个病症，它是不可逆的，药物呢只能帮助退化的速度变慢，不可能完全痊愈。你的意思是吃药也不会好？是啊，但是不用担心，我们只要药吃了之后呢，好好的控制。这个病程的变化是可以很慢很慢的。那如果让他吃一点补品呢，或者是做运动，会不会有帮助啊？好嘞啦，没个健康医生的啦，吃药就错了咩？要弄还烦哦，还问清楚了，那以后真靠个治疗啊。医生，我爸平常还有在吹萨克斯风，会吸吐大量的空气，这样对他病情是好还不好啊？脑部多运动，这当然是好啊，但是也不能够用这一点做单方面的判断。你们到失智卫教中心那边有更多的资料。哦，好，谢谢，谢谢医生。老爷，老爷了。医生，谢谢啊。潇洒，柳树
安分安。电影声，你。